同学们好很高兴跟大家在直播间见面。今天我们讲的课程呢是耳鸣三征，还有打鼾三征调理我们的这个耳鸣还有打呼噜的问题，对吧？好，那首先呢看我们这个耳鸣三征那耳鸣三征呢我们会用到我们腿上的几个穴位腿上的几个穴位，对吧？大家看是我们的司马穴司马三穴司马三穴，对吧？昨天呢给大家讲到了我们这个叫肿鸠里穴肿鸠里穴呢往前呢3寸是我们的什么司马中穴。司马中穴呢上2寸是司马上穴下2寸呢是司马下穴，所以呢这个非常好找非常好找，对吧？那我们还是男左女右男左女右，对不对调理我们的耳鸣，去扎上这3个穴位就可以了，对吧？再加上我们的什么艾灸再加上我们的艾灸这个穴位非常简单，就在我们的大腿的外侧对吧？是司马三穴我们扎的是哪里的健侧刚才说了，对吧？我们比如说我们的左耳朵不舒服，对吧？我们要扎右边的腿我们要扎右边的腿，对吧？也是留针30分钟也是留针30分钟这个大家一定要知道，对吧？我们扎的是健侧扎的是健侧，对吧？那这是我们的耳鸣三针。那我们还有一组比如说我们第一天我们扎的这个腿上的健侧，对吧？那第二天搭我们的什么刚才说的叫肿鸠里穴肿鸠里穴也就是我们这个手指自然下垂，对吧？我们中指所处的一个位置就是这个穴位那还有扎呢三叉三穴三叉三呢，在前边呢也给大家讲到过，对吧？在我们的大家看在我们的这个小指跟无名指微握拳这块的一个缝里，对吧？这是我们的三叉三穴三叉三穴，对吧？这是我们的第2组第二天要扎的第二天要扎的，对吧？那看那还有我们的听宫穴听宫穴呢在我们的耳朵这块你们呢可以张口的时候我们这块呢有一个凹陷处这块呢就是我们的听宫穴听宫穴在耳前，对吧？把手指放在这里微张口的时候，这块有一个凹陷处，对吧？直接呢去扎这块就行了那我们这样怎么扎呢？大家看这个中九里跟三叉三呢是扎我们的健侧扎健侧，大概呢1.5寸1.5寸，对吧？那我们的听宫穴呢是扎患侧听宫穴呢是扎患侧，这个大家一定要明白完了以后呢也是留针30分钟留针30分钟，我们所有的都是留针30分钟，对吧？我们第一天呢扎前面的那一组司马三穴，对吧？那第二天呢扎这3个穴位这样来交替的去扎9次呢为一个疗程9次为一个疗程，我们去扎就可以了我们去扎就可以了，对吧？这是我们这个耳鸣耳鸣呢去交替的扎。那还看我们的打鼾，也就是打呼噜，对吧？我们呢怎样去扎？打呼噜呢是我们的丝花穴丝花穴，对吧？丝花穴呢也是有3个有丝花上穴、丝花中穴、丝花下穴。那这个我们去怎么找呢也是非常简单，对吧？我们的丝花穴呢就是在什么？我们看首先呢找到这个外膝眼下3寸呢胫骨旁开1横指呢是我们的足三里穴足三里穴。那足三里呢向内1寸向内1寸，基本上贴着我们的什么这个胫骨贴着这个胫骨呢去扎，对吧？
足三里呢，看足三里穴向什么骨颈内侧1寸处是我们的四花上穴四花上穴。那四花呢，四花中穴呢在四花上穴直下4寸5分也就是4寸多一点点4寸5，对吧？那下穴呢是在我们的什么中穴下边5寸下边5寸的一个距离这个大家要明白，对吧？那这是我们的什么四花穴这是我们的四花穴，对不对我们去扎就可以了我们去扎就可以了，对吧？这是调理我们这什么打呼噜的打呼噜的。那这时候呢就是什么打呼噜情况下男的我们扎左边的腿女的呢扎右边的腿，基本上都是直刺1.5寸1.5寸，对吧？这个我们要明白这个我们要明白1.5寸，对吧？留针30分钟。那这是我们这一组这是我们的这一组。那还有呢我们还有另一组，对吧？第一天我们扎这个第二天呢，大家看，第二天呢我们这个什么天黄三穴天黄三穴，对不对？那天黄三穴呢在我们的什么内侧在我们的内侧大家看，你看我们的天黄穴大家都知道这个阴陵泉阴陵泉呢是在我们的这个腿这块呢有一个凹陷处凹陷处呢下1寸下1寸呢就是我们的什么叫天黄穴就是我们的天黄穴，对吧？那天黄穴的下边天黄穴呢在我们的什么阴陵泉下1寸。那看我们的地黄穴，对吧？那我们先要找那个什么叫人黄穴，在我们的内踝尖内踝尖内踝尖上3寸呢，我们知道是我们的三阴交穴那上缘呢3寸5分就是3.5寸是我们的什么叫人黄穴叫人黄穴。那地黄穴呢在这个什么这个人黄穴呢上边呢4寸的一个位置4寸的一个位置，对吧？这是我们的天地人三黄穴调理我们的什么打呼噜的问题这是第二天要扎的，都是直刺呢1.5寸腿上呢根据它的一个胖瘦根据它的一个胖瘦呢我们来决定我们来决定，对吧？天黄三穴还有我们的什么前边的穴位，我们呢这样交替来扎我们呢交替来扎，对吧？好，完了以后呢可以去熏可以去熏这些穴位可以去熏这些穴位，对吧？这是大家要明白的。那下面呢就给大家去演示我们的穴位，我们怎样去找。好，我们转向摄像头。好，那下面呢给大家去找我们的穴位，对吧？去找我们的穴位。那首先看这个司马穴怎么去找司马穴去找。司马穴呢在我们的腿上
好，看在我们腿的什么这个外侧外侧。好，你看它呢，这个手呢自然下垂在我们的中缝处，对吧？大家看中缝处呢是我们的中九里穴中九里穴。那中九里呢，好，我们往前找也就是往我们的往上找3寸，对吧？好，这个点呢就是我们的司马上穴先去扎这个点先去扎这个点上。那往上呢3指叫司马上穴、司马中穴，往下，对吧？3指就是2寸的一个距离，那是司马下穴非常好找，对吧？非常好找那这是我们的什么胃经上的一个穴位胃经上的穴位，对吧？大家知道去怎么找就可以了先去定位，对吧？手自然下垂，这个中指贴着我们的骨这个中缝。好，这个穴位找到了。好，这个穴位呢往上往上往上呢是什么往上呢是我找到我们的什么司马中穴，对吧？4指的一个距离，4指呢是3寸4指呢3寸，先找到中穴，中穴上2寸，也就是3指的一个距离3指的一个距离是上穴下3指的距离2寸，对吧？是我们的下穴直接先找到中间，再找2侧，对吧？非常好找非常好找。那这是我们的耳鸣耳鸣的这个第一天要扎的是这3个穴位是这3个穴位，对吧？那第二天呢我们这个要扎的我们第二天要扎的呢，好，是我们的什么？刚才说的叫中九里中九里，对不对？大家要知道，我们刚才呢第一组穴位我们扎的是健侧扎的是我们什么？这个耳朵，比如说我们右边耳鸣，对吧？我们要扎左边的腿我们要扎左边的腿，对吧？好，那我们这个第二组第一个呢是这个中九里穴就是这个中指所处的这个位置中指所处的这个位置，对不对那中指所处的位置，好，我们先去扎上，扎的是健侧健侧。那完了以后是什么？3叉3，3叉3在哪里呢？大家看在我们的手上在我们的手上，对不对？好，我们的微握拳微握拳看我们的小指小指，大家看微握拳这个小指跟我们的无名指从这个缝里直接直刺直刺竞争的，对吧这大家要明白是这样，直刺竞争直刺竞争，对不对扎 1.5 寸扎 1.5 寸，基本上扎到这里了扎到这里了，对吧这个是什么？3叉3穴3叉3穴，对吧完了以后呢我们要扎我们的什么听宫穴？听宫穴呢在我们的耳朵在我们的耳朵这里，大家看耳朵耳前，这时候你的手放在这里，让它张口。好看，张口的时候这块呢有一个凹陷处，那这块呢就是我们的叫听宫穴。好，直刺就可以直刺就可以，对不对听宫穴这叫听宫穴，对吧那这个听宫穴呢是扎患侧是扎患侧，对吧？前边俩穴这个前面俩穴呢，我们的中九里跟3叉3呢是扎健侧是扎健侧，那这个听宫穴是扎患侧这个大家要明白这个大家要明白，对不对那这是我们的这个我们的听宫穴
那我们的是什么？第二组穴位啊，耳鸣的第二组穴位，对吧？啊，我们要都是留针30分钟啊，都是留针30分钟，对吧？好，那这是我们这个耳鸣的问题啊，耳鸣的问题。那下面呢，看我们的打鼾，也就是打呼噜3针，对吧？打呼噜3针呢，是我们的什么叫四花穴啊？四花穴在哪里呢？好，大家可以看一下。首先呢，我们去找到我们的什么足三里穴啊，足三里穴，对吧？足三里穴在哪里呢？膝盖有个膝眼，膝眼呢下4指啊，找到这个什么胫骨，这个骨头呢旁开一个大拇指啊，一个大拇指是我们的足三里穴啊，足三里穴。那足三里穴呢，向我们的这个胫骨内侧呢1寸，大家看往中间去走，对吧？也就是挨着我们的骨缝挨着我们的骨缝，对吧？好挨着我们的骨缝，也就是我们的膝眼呢直下3寸，胫骨的什么外一点点，就是我们的四花呢上穴就是我们的四花上穴，对吧？那找到四花上穴以后那完了以后呢，找我们的四花我们的中穴在什么这个穴位呢我们的4寸5，4寸5怎么去找呢？大家看，先去什么4指再加2指就是我们的什么4寸5再加2指，对吧？看我们的什么4指加我们的2指，4指为3寸，2指呢为1.5寸。好，这就是什么4.5寸对吧？好，那4.5寸，好，找到我们的什么中穴找到我们的中穴。那我们下穴呢是5寸那我们的5寸呢怎么找呢？对吧？4指为3寸，好，3指呢为2寸，对吧？好，找到我们这个穴位就可以了找到我们这个穴位就行了，对吧？这就是我们的什么四花上穴、中穴、下穴，都是挨着这个骨头的都是挨着中间这个什么胫骨中间的这个叫胫骨，对吧？挨着这个胫骨呢，这样去找这个3个穴位找3个穴位，对吧？这是我们的四花穴上中下穴，对吧？男的如果打呼噜呢，我们扎这个左边左腿，那女的呢，我们扎什么右腿女的扎右腿。好，那这是我们的第一组这是我们的第一组。那第二组找我们的什么叫天黄穴、天黄3穴，对吧？这时候呢，在我们的内侧了这时候呢，在我们的内侧，对吧？好，我们首先找到我们的什么阴陵泉阴陵泉呢在我们的膝盖内侧呢，这儿有一个什么凹陷处凹陷处，对吧？那就是我们的什么阴陵泉穴阴陵泉呢下1寸的一个距离，大拇指1寸，对吧？那这个点下1寸，这个点呢就是我们说的叫天黄穴我们的天黄穴，对吧？那这时候呢，找到天黄以后，再去找我们的什么我们的人黄，对吧？人黄呢是我们的内踝尖大家都知道3寸我们的4指3寸呢是我们的什么叫三阴交穴三阴交穴呢往上一点点往上一点点，那就是我们说的叫人黄穴对吧？是3.5寸3.5寸，3寸往上一点我们呢直接扎就可以直接扎就可以，对吧？那是我们的什么叫人黄穴。那人黄呢上4寸
啊，人黄呢上4寸，对吧？好，看3寸，好，加一个大拇指，好，这叫4寸。好，这个点呢，这个点呢就是我们的地黄穴，天黄、地黄人黄，对吧？是在我们的内侧在我们的内侧缘给我们的内侧缘，对不对这是我们的什么打呼噜的打呼噜的，我们要什么直刺经针我们要直刺经针，对不对非常简单，一个在外侧先扎我们的外侧再扎我们的什么内侧再扎我们的内侧，我们要什么换着去扎换着去扎，对吧男的呢我们呢先扎我们的左边的左边的，对吧？第二天呢，我们就可以换我们的右边的右边的，对不对这个是我们的这个打呼噜的问题，对吧那这就是我们给大家讲到的这些穴位这些穴位，对吧我们的耳鸣的我们的耳鸣的，那还有我们的打呼噜的打呼噜的，对吧那下面呢给大家去扎一组针下面呢去给大家扎一组针，对吧给大家去扎我们这个打呼噜的都在我们的腿上，比较好扎比较好扎，对不对？那我们用的呢是这种1.5寸的比1寸的要稍微长一点点1.5寸的穴位，对吧？因为腿上呢不跟我们的胳膊上，它这个肉比较多。好，我们就用这种1.5寸的。好，首先呢先去给大家消毒首先呢先去消毒。好，消完毒以后呢我们先找到我们的什么这一组穴位这一组穴位。好，我们把刚才这个给大家点的这个点擦掉擦掉。好，那用我们这种1寸5的用我们这种1寸5的，对吧首先呢我们去找到这个足三里穴，对吧找到这个膝眼，好，下4指的一个距离，对吧好，胫骨贴着我们的胫骨经针贴着我们的胫骨经针，对吧？先去摸到这块骨头好，找到我们的下3寸摸到这个骨头，好，贴骨经针贴骨经针，对吧？不要扎在这个骨头上，稍微往骨头外一点点稍微往骨头外一点点，对吧？好，我们呢直接好就进去了，对吧？基本上我这个针呢都进去了都进去了，对吧？那这是我们的什么叫上穴我们的上穴，对吧？下面呢是我们的中穴我们的中穴。好，中穴呢中穴呢在我们的好还是1.5寸中穴呢在我们的上穴的下4寸4寸呢就是大家看这3指这3指，对吧为3寸都是贴着我们的什么胫骨胫骨，对吧？好，再要2指再有2指，对吧？好，再有2指4.5寸，好，贴着这个胫骨贴着这个胫骨，这个点呢就是我们的什么四花中穴四花中穴，对吧？好，我们呢直接直刺就可以了基本上也都下去了，漏一点点漏一点点，对吧？完了以后是什么四花下穴我们的四花下穴好，那
四花下穴呢，在我们的中穴的下5寸啊，中穴的下5寸，对吧？好，3指啊，我们的4指，好，再加3指啊，再加3指，好，都是什么？贴着我们的这个骨骼啊，贴着我们的骨骼，直接呢什么颈针啊，直接颈针，对吧？大家看这些呢，这3个针啊，这3个针啊，可以啊给大家去打近一些，对吧？这3个针啊，就是我们的四花上中下3穴啊，上中下3穴，对吧？完了以后呢，这是我们的第一天要扎的啊，第一天要扎的，扎上以后呢，我们呢这样去艾灸啊，转着这个针去艾灸，对吧？好，这儿转9圈，好，沿着我们的胃经，好，在这儿转啊，完了后这个转9圈以后呢，好下来啊，再去转啊，再去转，对吧？好，完了以后呢，再回到这儿啊，再回到这儿，对吧？啊，如果大家呢没事儿啊，你可以什么啊？这个针呢扎我们30分钟，对吧？啊，留针30分钟呢，我们呢可以灸30分钟啊，这样的效果会更好啊，这样的效果会更好，对吧？那这是我们的这一组针啊，这是我们的这一组针，对吧？那下面呢还有我们的什么啊？我们的第2组针啊，我们的三黄穴，对吧？它是在我们的内侧啊，是我们的内侧，对吧？啊，这一组针呢就被大家扎了，大家呢知道我们的位置就可以啊，大家呢知道我们这个位置就可以，对吧？一个在胃经上啊，一个在脾经上，我们只要扎到这个经络上，它就管用啊，它就管用，对不对啊？一定呢扎的时候呢，一定要有这种针感啊，一定呢有这种针感，对吧？啊，这是大家要知道的。好，完了以后呢，留针30分钟，对吧？啊，给大家把这个针呢起掉就可以了啊，把这个针起掉就可以了，对不对？好啊，我们呢可以拿一个干棉球啊放在这里，好，直接拔出来就可以了，对吧？啊，如果有出血的情况下啊，不用担心啊，不用担心，对不对？啊，我们呢可以把这个血挤出来啊，把这个血挤出来，你看，对吧？哦，我们这个模特儿，对吧？这个血特别特别的黑，这就是什么？体内呢有什么淤血啊，有污血，对吧？我们经常说的叫离经之血，不在我们的经脉当中呢去流的血，对吧？叫什么淤血，对吧？完了以后呢，给它擦一下就可以了啊，给它擦一下就可以了啊，给它擦一下就可以了好，这就是我们今天这节课给大家讲到的我们的耳鸣的耳鸣的，我可以打到这里吧我们这个耳鸣3针，对吧？还有这个打鼾的，也就是打呼噜3针打呼噜3针，对不对我们呢都是交替去扎，第一天呢扎这一组，第2天呢扎这一组来去调整我们的耳鸣的问题，那还有打呼噜的问题，对吧？有这种情况呢，大家呢可以去扎我们这几组针这几组针，对吧？那我们这节课的重点呢，就是我们的什么耳鸣3针、打鼾3针，对吧？这些穴位呢，大家呢要记住非常好找你们要什么自己去在自己的手上去找一下自己呢在自己的手上去找一下，对吧？这是大家要知道的这是我们的重点。那难点呢就是什么竞争深度每个人的竞争深度它都不一样都不一样，对吧？我们要找到那个针感就是扎到那里呢，它有一些串麻胀，对吧？这都是针感这都是针感那还是我们的作业呢，还是自己呢可以在自己的什么手上、腿上你去扎一下手上、腿上呢你去扎一下，对不对
那这样呢，你们才能学会，才能记住啊，才能记住，对吧？我们扎上以后啊，我们扎上以后呢，平时对我们的什么调理我们的这个，尤其是我们的打鼾的，对我们的脾胃呢是有好处的，对吧？你们打呼噜呢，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啊。那这就是我们这节课给大家讲的耳鸣三针我们呢打鼾三针，对吧？都是留针30分钟都是留针30分钟。那如果年龄特别大的我们呢扎3天休1天扎3天休1天连着呢扎什么这个9次就可以了，对吧？年轻人可以连着扎可以连着扎是没有问题的，对吧？好，那这就是我们这节课给大家讲的内容。那这节课就给大家讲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同学们再见。